这就是晚清三大名妓之首杨翠喜的真实照片。此时的她端坐在木椅上，手持蒲扇，气质优雅。在那个没有 PS 技术的年代，这样的颜值也是大美女一个。后来经过现代高清复原技术修复后，可以看出杨翠喜面容较好，五官清纯，难怪当年她会被巨商追捧。杨翠喜原本是京城里一户穷人家的女儿，自幼因家贫就被父母卖到一位姓杨的乐户家谋生。杨家人见她生得聪慧美貌，又加上一副天生的好嗓音，结果花重金悉心培养她。到了16岁时，杨翠喜已经成了京城里艳名远扬的青楼名妓。当时京城出名的名妓一共有三位，赛金花、小荣喜和杨翠喜。而杨翠喜凭借出众的颜值和才华，位列三大名妓之首。注意看，她还有一双精致的三寸金莲。清朝人的审美标准就是三寸金莲，相传很多的王孙贵族和富家子弟都对其美貌垂涎欲滴，为了一睹杨翠喜的风采不惜一掷千金，甚至还有人大打出手。当年在她的追求当中还有一位出名的人物，那就是出家当了和尚的弘一法师李叔同。李叔同对杨翠喜一往情深，但在他因事到上海之时，杨翠喜却被大军阀段之贵花重金聘买，之后现与庆亲王奕匡之子载振作为了小妾。